之前有媒体在工体附近偶遇穿着一身运动衣的周迅，他高高扎着一个丸子头，一身黑色系打扮，外加一双黑色运动鞋，工作完毕的他径直登上一辆商务车。随后周迅并未回家，而是直接来到一家酒店。下车时，周迅已经换上一件潮牌外套，还自己背了一个大包，站在酒店门口玩手机。等到助理过来，二人才一同步入酒店，助理跟随周迅一路聊天。周迅和高胜远的婚姻已有3年时间，最近却屡有婚变传闻。今年6月，就有台媒报道指出，二人的婚姻早就玩完了。近期高胜远出席新戏开机记者会，被问到周迅相关问题，他也不愿多聊。对周迅是否来台湾探班的问题，高胜远也是回答还不确定。外界对于周迅高胜远的关系观感普遍为各自精彩，网友们则纷纷力挺周公子，做随性洒脱的自己就好。